我们定点的位置挖下去是干的，这个事情麻烦了。当时合同上有给甲方提示过，地面的误差不能大于深度的2倍，难道不挣钱？今天还要赔了吗？我们回顾一下，看一下上期视频，到底定点在什么位置？现在是凌晨6点24分，我们第一个漏点锁定在这个20号消防栓下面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机器显示。看了上一期视频，我们才明白甲方为什么挖了干坑。他们所挖的位置是消防指示牌，而我们定的点是指示牌后前方1米左右。虽然说师傅挖错了位置，但是距离我们定点也只有1米之差。漏点这么大，为什么没有水呢？难道是真的定错了吗？关键时刻还得亲自上。地下暗管抽漏，不可确定因素太多，但对于我们一个从业者而言，我们尽量严谨性、科学性。失败是成功的必经之路，当你干多了，准确性就高了。我们昨晚就定的这个位置啊，一点误差都没得。今早那个师傅不晓得挖到哪，你们说错了。星光不问赶路人，时光不负有心人。只要见水，大家都发财。这是一个球膜铸铁管分支的挡板出现了问题，应该是焊接口破裂了。根据甲方提供的信息，反网有一个漏点，主管还有一个漏点。就目前的水量，也达不到一天漏水500方。经过昨天晚上连续7个小时，反网的漏点我们现在已经清楚是在这个位置。而我们今天需要测的是市政水表过来之后，主管道进入这个消防池。这根管道虽然说不是很长，但是深度达到了2.5米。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方进行一个压力表衔接。真的是好事多磨啊！检测1小时，准备2小时。整个主管道是全封闭的，没有一个加压口，没地方连接压力表，唯一可加压的地方就是他们的压力显示表，而它的孔径只有3毫米。对于我们大型加压设备，这个肯定是不能用。引用最近最火的一句话：若前方无路，我便踏出一条路；若天地不容，我就扭转这乾坤。管子上不能打孔，那我们只能改变这个阀芯的孔径。虽然说不能达到最佳状态，方法总比困难多。特殊情况特殊办，组装好设备，测试一下压力。由于孔径太小，机器升压瞬间达到了7点几公斤，而实际的进气量才3公斤左右。现在也没有什么高招，只有用时间慢慢来等待。方法一旦错了，就是徒劳无功。2个小时的持续灌入，室中气体应该也顺着伤口已经渗出地面了。沿着管子的走向，我们的狗鼻子机器很快搜索到了漏水信号，深度2米多，这个也不能随意开挖，所以说我们需要多种方法来验证，尽量保证准确性。一旦锁定，我们开始打孔取证。湿的尘土已经飞扬起来了，这个漏点应该是8、9不离10。这个不晓得漏了好久了，下头，他们都已经完全都空了这一片。3个人3辆车，1天1夜收取1个 W， 大家说值与不值？收工！这是第2天甲方发过来的挖开视频。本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 ，Goodbye。评论加关注，维修不迷路。